嗨，大家好，欢迎走进老兵说武器。航母的吨级是非常庞大的，毕竟航母通俗一些来说，就是海上的起降战机的一个巨大平台。最大的航母能够容纳70多台战机的停放，而且在有需要时，这些战机都能井然有序地按照指挥迅速进入战斗状态。航母拥有着巨大的战机的起降场地，所以按照它的规格来看，很多人都认为航母就是最大吨位的船只。毕竟很多人至少知道航母的巨大，但是没有接触过其他更加庞大的船只。最顶级的航母的建造者是美国，美国拥有着世界上数量最多的，也就是战斗机最强的航母。最多国家不管是建造还是养护，连一艘都吃不下。但是美国有10多艘。福特级的航母是美国众多航母中吨位最大的，也是我们最常介绍的。福特级航母有112000吨的排水量，除了起降的宽大甲板，还配备75架战机，所以整个船身看起来非常的巨大。但是今天我要讲的船只并不是福特级航母，而是开拓精神号工作船。没错，开拓精神号工作船才是世界上最大的船只，福特级的声誉还比不上它。就吨位来说，开拓精神号工作船的吨位大约是福特级的10倍。这艘船如此巨大，到底是用来干什么呢？其实，开拓精神号工作船是用作海上的钻井平台等巨大的特殊设备的运输工作的。除了运输之外，开拓精神号工作船还有用于铺设深海的管道，这样巨大的体型是有着无法替代的作用的。开拓精神号工作船在进行深海作业时，可以达到海下4000米的位置，最大的吃水量能够达到30米。在海上也许不太能感受到它的庞大，但是如果将它与其他建筑比起来，就非常明显的可以看出差别。开拓精神号工作船是世界上仅有的一艘，是由日式设计的，拥有者是全海公司，不过是由韩国一家造船公司建造的。由于开拓精神号工作船太过庞大，想要整体完成并不太可能，所以开拓精神号工作船是依照开拓精神号工作船的特殊造型分2半同时建造的。14年下水过后，15年就实现了交付。俄国的一条海底管道就是因为比预计工期缩短了10倍，只用了1年就完成了。好了，今天为大家介绍到这里，是144载来源网络由老兵说武器前进完成，我们下期再见。